一天。前天烈阳高照，晒得后背直接冒泡。昨天是雷雨交加，害得老鼠蚂蚁到处搬家。再看今天这妖风，这都不是很离谱的，最离谱就是我这狗窝。台风来的时候还没有试过在这里过，不知道还有哄睡功能。今天早上开始吹风的时候，那个房顶一直都这样，巴拉巴拉的，还真的是3天不打上房揭瓦啊。不过好在也够结实，没有被拉断的那些绳子，那还算可以。今天这风力怎么看也有4、5级那么高了，到处吹的都不成样子。不过好在昨天搞那个小庭院的时候绑得结实，到现在虽然吹风，但是依然还是没什么变化，也没有吹断，这感觉还可以。今天海浪也不小，应该有鱼。先把网下了，走吧。哦呦，这还真的是风声浪声树叶声，声声入耳啊！听这声音就是令人发颤，看着令人胆寒。今天咋就那么大风啊？不知道有没有鱼哦？鱼我没看到，我看到宝贝了。电饭锅，我有锅了，里面全是黄油，还是好的这个。还真不用担心它会被吹垮，毕竟台风都能撑过去了，还怕这么一点点小风。咱们也是见过大风大浪的人了。这个风浪确实有点大，还很冷呢。哦，今天好大风啊，搞不了别的东西了。去找点袋子回来，再搞点绳子。我绳子没有了，剩下那些绳子都不够结实，太不行。哦，这不是我之前捡到的吗？吹到这里来了。难怪前2天找不到，原来吹到这里了。哦，全是一些木头碎片，应该也可以用这个。没有大木房，都是小木堆。这边吹的都比较干净，目前还没发现有用的东西。唉，还是这里凉快，是个偷懒的好地方。这里的那些小生蚝好像都长得有点大了。哎呀！走了，不偷懒了，回去了。
彻底坏掉了，收了。还有2个烂筐呢，水里有一个，那里有一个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哎呀，这是丝袜吗？渔网。可以，不错。烂的。今天就不搞建设了，那么大的海浪一直都在吹那些垃圾上来。今天专门负责找那些材料。我的天哪！又来那么多船，今天晚上这里应该又有鱼群了，要不然他们的船也不会来这里。只要每天有垃圾捡，生活就有奔头。哟吼！我一直以为这个鳗鱼笼是之前在那边捡到那个，但是当时在那边那个是没有这个龙口的。这个它居然带着个龙口，修一下应该还能用。本来对生活已经黯淡无光了，但是来了这个就充满希望。这堆垃圾里面底下有什么都不知道，今天得好好扒拉扒拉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我靠，谁这么浪费啊？废铁，这个不要，太烂了，还可以。都不好找了。这些垃圾有用的就拿回去，没有用的就不捡了。大致上有用的也只有这些东西了。一会儿再过去那边看看，那边应该有。而且今天海浪那么大，还有那么多那些垃圾，那肯定有的在那一边。那边走完了，到这边走走看。哦呦，我就说嘛，这个之前发现了一个那个应该是捕虾笼来的，我还以为吹跑了，没吹跑，还在这。
还有根管子。哦。我去，小木方，可以收了。这个也不错，挺好看的，收了。可以收了。过去看一眼吧，隐约看到有一些小木头在那里。还是有一点垃圾的吧。耶，这里确实有几个小木方的，还不错。这是纸卷了，这个可以有，收了。哇，好烫啊！可以，打完了。哦吼，啊好热啊！我去，野生的啤酒瓶子，我以为还有的，如果有的话也不能喝，早就过期了。哟，还有，还没有过期耶，2022-01-18，12个月，还没有过期，还在保质期之内。野生的啤酒，这瓶是好的。这些是空瓶，应该是爆了的。这个也是好的，可以收了。2瓶野生啤酒，不要了，走了，不搞了，去搞点沙白回来。好多那些老油啊，粘在上面，应该是机油什么的。
这鱼还是挺新鲜的，鳃还是红色的，就是有一部分变白的，应该还可以吃。不知道这是什么鱼来的，看着还是挺可以的。收了，好多垃圾冲上来了这。这是今天的晚饭，木瓜大白炖鱼。